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止水草堂。今天我们来说一下，错笔，错笔就是逆错的错，古人叫逆错啊。其实错笔的意思就是，逆笔啊，就逆着逆的行笔，逆风或者说。这个笔法呢，其实我们之前啊有讨论过相关的笔法，就是关于这个切顶方的事情啊。其实呢，我们在写这个小字的时候呢，确实我们有时候不用啊考虑这个切顶方的事情啊。切顶方啊，通常是大字啊。这笔算写错了啊。就是说逆笔或者错笔呢，它指的就是这种转向的，比如说这里这个，你看到这位置的这个，我们直接顶过来走啊，到这里走啊，这里中间呢没有出现这种切一下顿一下再顶再走的这种动作啊，原因就是因为我们这种小字啊可以直接做这种错笔的处理啊，逆错，就当方向发生改变的时候啊，做这个逆错的这个动作啊。这个动作其实简单啊，放松就行。你看这里，这样一下就过来了，直接过来了。你看这里有个逆错，你看直接顶住走。这种或者说这种行笔技巧啊，也是当前是比较流行的啊。原因是什么呢？因为我们现在啊，这个理论啊，更加倾向于书写性的这种倾向啊。你看，因为这个错笔啊，就让我们呢，这个行笔的这种动作减少，你看这个直接顶一下就过来，然后呢更趋向书写啊，就是没有那么多余的动作，因为在我们的这个小字是可以用这种方式的啊，用这小字是可以用这种大约在4-5厘米以内啊。这种情况我们就可以用这种错笔的方式啊，比如说这种逆的就错过来，它的动作要点就是压住，比方压住直接走上来啊，压住抵住再走啊，就说以我们现在的这种理论，现当今的理论啊，我们应该要学会啊。这里逆走，有时候这个逆这个错笔啊，有时候是顶住走，就像我们的切顶方切一下顶一下搞出一个方的这种，有时候直接转弯啊，在欧阳询的一些楷书当中非常多见啊。你看再过来这里，你看直接顶过来，有时候我们会发现它的这个折角的时候啊，会出现一个很明显的折角，其实它就是错笔。你再过来抵住走上来，抵住走，你看他没有说切一下顶一下提一下啊顿一下等等这么多动作啊。但这个也是有好处的，一个就是动作少了啊，必然写字就速度就快起来了。速度快起来，还有一个就是笔画这个毛笔会更圆啊。这个字容易写的比较，你看有时候这弯过来也有啊，
我今天写的这是米芾的《离骚经》啊，《离骚经》这一个帖呢，它就是用这种错笔的笔法写的啊。你看，哎，底一下就上来了啊。这里长风走底一下，它就没有用切顶方的那么复杂的那个动作来做。带一下直接过来，你看这也符合米芾的这种刷字的这个技法。其实米芾我们啊，我之前把米芾有时候这字临大了啊，所以临大的字必然要用到切顶方，而这种小字就可以不用啊。你看顶住再走啊，不用，你直接就简单的一个动作也可以的，写小的啊。当然如果大字我觉得还是要把那些动作做出来，因为大字你不做出来笔画质感会没有掉的啊。你看它这里还是有切顶的这种动作在里面。其实米芾的很多都是手扎啊，你不要把它临大了。我们有时候临大了，当然要改变一些，用笔技巧啊。你看它这里直接上来，这样下来。啊，我们不能说啊，这些笔法我们都要会啊，就说。当你用什么字或者写什么字写多大的字的时候呢，你都能写出来，而不是有些人自己不会就去无端的否定别人啊，自己要先会。自己这种几种笔法都会，然后自己就有体会了，是不是？那哪种笔法会更好他就有体会啊。这样的人呢就是比较客观的啊，我们是可以去一试的，或者说听一下他的讲课。你看他这个，你看直接过来走，其实他也有一个方向变化啊。你看这里方向变化过来，大抵我们这个错笔指的就是这种方向的改变啊。一般情况下分为两种，我这里总结一下啊。第一种就是比如说用横折来讲解，横过去抵住直接走过来，哎，啊，有时候我们经常会出现在这种情况啊。你看再抵过来，这里会露出一个很明显的角出来啊。还有一种就是也可以往下走，哎，往下走，哎，这也是一种逆错笔呢，错啊，这种转折会圆一点呢。它是用压住这个毛笔的这个毛，让它呢自己转过来呢，压住自己转过来啊。我们之前切顶方是这样的，过去呢提起来切啊，再抵再走啊，这里的动作会多一点啊。啊，好，亲爱的朋友们啊，今天我们大概就这样分享这么一个笔法啊，叫错笔。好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再见。